大家好，我小新木。之前我做过一期视频，把小蛙的音效瓜改成老公，算是满足了一些老色批的愿望哦。但是这些还只是皮毛，如果能随意更改小蛙的攻击音效，会发生什么呢？首先来一个可爱一点的，喵喵喵喵喵喵 Nice。音频来自这期惩罚哦。然后我要开始不当人了。小蛙学猫叫。好，喵，这样吗？哦，是不是很好玩？相应的音频素材分别来自小蛙学猫叫。好，喵，这样吗？哦，造孽！点赞过3000，还有下一期。求求了，这个素材真的很难找啊！